穿越斗罗，我被唐三联合史莱克6怪亲手镇杀，但我却并没有死去，而是在他们7人的攻击下不断复活重生。只因我获得了复活系统，每次复活都会给我提升1级魂力，并且还有机会获得额外技能。而就在刚刚，我还出手帮助唐三化解了武魂殿的攻击，没想到他却嫉妒我的天赋，对我恩将仇报。只因我6岁时觉醒了神级武魂暗魔邪神虎后，跟着唐三一起加入了史莱克学院，但我的第一魂技却是吞噬，可以吞噬魂兽和魂师来提升自己的魂力。但为了不被当成异类镇杀，一直隐瞒未用。几年来，我的魂力突破到了38级，唐三和其他人都服用了仙草，除小五外全部突破到了40级。而这一次前来落日森林，就是为唐三他们猎取适合的魂环。而在唐三越级吸收地穴魔珠之时，竟然出现了很多武魂殿的魂师前来攻击他们。那个时候，唐三在吸收地穴魔珠的魂环，小五被人面魔珠重伤昏迷，我和其余众人联手抵挡，却依旧艰难。大是为了救唐三被重创，柳二龙和弗兰德也被对方的高手缠住。危急时刻，我暴露了自己的第一魂技，将袭击唐三和玉小刚的魂师吞噬，但由于没能控制好力度，差点将玉小刚和唐三也给吞噬了。在戴沐白等人的及时阻止下，我才重新控制了自己的第一魂技。原以为会得到众人的感激，没想到引来的却是众人的恐惧和镇杀。但我没想到竟然死后觉醒了复活系统，并且魂力等级提升到了39级。复活后，我抬头看向前方一脸震惊的众魂师，冷声说道：“唐三、玉小刚，我为了救你们才被迫吞噬了那些魂师，没想到你们竟然恩将仇报。”唐三却义正言辞地说道：“你的武魂和能力都太不稳定，一旦失控将成为整个大陆的浩劫。”玉小刚也开口说道：“为了大陆众生，只能将你镇杀。”听闻我仰天大笑，随后目光变得阴冷。好一个正义凛然的唐三，好一个道貌岸然的玉小刚，我会让你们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说罢，我抽身后退，出现在了昏迷的小五面前，将他拦腰抱起。唐三脸色一变，大喝道：“第4魂技蓝银囚笼！”其他众人也纷纷发动了攻击。第3魂技邪神守护！我大喝一声，周围浮现出一层魂力护罩，将所有的攻击都隔绝在外。随后我低头看向怀里的小五，低声念道：“天赋魂技邪魂转换，这是复活后系统奖励我的技能，可以将任何无法移动的魂师和魂兽的灵魂转化成邪魂，邪魂会无条件听从宿主的命令。”下一秒，浓郁的制邪之力从我的额头涌出，没入小五的额头。受到制邪之力的影响，小五的衣服也变得漆黑。你在对小五做什么？唐三怒吼连连，攻击越发凌厉。终于在众人疯狂的攻击下，护罩轰然碎裂。唐三见状手一挥，几枚暗器破空而来，眼看暗器就要击中我，一道熟悉的声音忽然响起：“第4魂技无敌金身！”小五的身影出现在了我前方，浑身散发着金光，将所有暗器都挡了下来。见到小五苏醒，唐三一脸惊喜的想要冲过来，却被玉小刚拉住：“别过去！”小五有点不对劲。唐三再次看向小五，却发现小五身体周围萦绕着邪恶的黑色气息，看向自己的眼神也变得冷漠，带着杀气。“小五，你怎么了？”唐三急声问道，却没有得到小五的回答，转而看向站在小五身后的我，怒问道：“你对他做了什么？”我脸上带着邪笑，伸手将小五搂入怀中，低头吻了下去。小五也自然的搂住我的脖子。“小五，你在干什么？”唐三目眦欲裂，戴沐白、朱竹清等人也面面相觑。“楚风，你这个混蛋！”唐三再也无法控制自己的杀意，向我冲了过来。我松开小五，淡淡的说道：“小五，打断他的4肢！我还不想杀死唐三，我要让唐三生不如死。转化小五只是一个开始，我要等唐三复活他妈妈阿银之后，再当着唐三的面将他妈妈也转化成邪魂，让他彻底崩溃。”“是，主人。”小五乖巧的点了点头，转头看向唐三时，却带着浓郁的杀气。第3魂技瞬移！小五瞬间出现在唐三面前，那双曾经让唐三着迷的美眸闪烁着红色的光芒。第2魂技魅惑！动听的声音从小五口中传出，猝不及防的唐三瞬间中招。第1魂技妖功！趁着唐三被魅惑之时，小五施展出第1魂技，将唐三击飞，随后又再次施展第3魂技瞬移，出现在唐三身边，展开了一系列狂暴的攻击。他牢记我的命令，专门攻击唐三4肢关节。心如死灰的唐三虽然已经从魅惑中脱离出来，却也忘了防守。戴沐白等人见状纷纷赶去营救，只留下玉小刚和奥斯卡与宁荣荣这几个没有战斗力的辅助魂师。我嘴角露出一丝奸计得逞的笑容，下一秒我手中出现了一根蝎尾突刺，径直向玉小刚冲刺而去。玉小刚理论知识堪称无敌，但自身实力却不到30级，面对我的攻击根本就来不及反应，蝎尾突刺刺穿了玉小刚的肩膀。第1魂技吞噬！我冷哼一声，一个类似于黑洞的洞口在我胸前浮现，恐怖的吞噬力迅速向周围扩散。首当其冲的玉小刚遭受到的吞噬力自然最为恐怖，体内的魂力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流失。放心，我现在不会杀你。看着惊恐的玉小刚，我咧嘴一笑，等我实力提升后，将柳二龙变成小五那样，再让他亲手杀了你。你还有个前女友比比东是吧？忽然我话音一转，笑道：“那就等我将比比东也变成小五那样，再让他们2人灭了你的霸王龙家族，再亲手杀了你，那样你应该更有感觉吧？”玉小刚本就受了重伤，在这股吞噬力之下，更是无法动弹，只能怒视着我。我冷哼一声，我本想做个好人，你们却非要逼我当个大反派，那我就当给你们看看，就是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承受得住。玉小刚默然无语，随着魂力被吞噬，他也已经说不出话来。楚风，放开他！就在这时，被武魂殿高手缠住的柳二龙和弗兰德终于出现了。虽然他们一直在和武魂殿高手战斗，但对这里的一切还是
是看得清清楚楚。那些武魂殿的高手就是因为看见我死而复生，才主动放弃战斗，想要返回武魂殿去汇报。我解除了吞噬，扣住玉小刚的脖子，看向柳二龙说道：“放开他也不是不行，只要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”什么条件？柳二龙沉声问道。我目光在柳二龙身上转悠，脸上露出了邪恶的笑容。很简单，你放弃抵抗，待我将你转化成邪魂之后，我便放了他。柳二龙大怒，小五的状态他也看到了，变成邪魂便要受我控制。二龙不要！玉小刚剧烈挣扎，可无论如何都无法挣脱。楚风，你找死！弗兰德勃然大怒，就要发动攻击。我将玉小刚的身体提起来，挡在自己面前，吓得弗兰德连忙停止了攻击。柳二龙深深地看了玉小刚一眼，转而看向我，沉声道：“我答应你，你让弗兰德离我们远点。”柳二龙转头看向弗兰德说道：“弗老大，以后小刚就交给你了。”弗兰德不想走，二龙不要！玉小刚也费力地说道。可柳二龙主意已定，态度坚决：“弗老大，我不能看着小刚死在我面前。”说完又用唇语说道：“等他放开小刚，你再杀了他。”作为铁三角，弗兰德自然读懂了柳二龙的唇语，眼睛顿时一亮。虽然不知道楚风是怎么死而复生的，但肯定不能一直复活，只要杀了他，柳二龙和小五应该都能恢复正常。想到这，弗兰德向后退了10几米。来吧！柳二龙转头看向我，我向前走了2步，施展天赋魂技邪魂转换，间隔不能超过2米。瞬间一股浓郁的邪气从我额头激射而出，没入柳二龙的额头。在制邪之力的影响之下，他身上的黑色衣服变得更加漆黑。片刻后，柳二龙睁开了美眸，神采依旧，可看向玉小刚之时却没有了那股深情。楚风，二龙已经按照你说的做了，你也该放了小刚吧？弗兰德暗中蓄力，沉声说道。我说到做到，说不杀他就不杀他。我将玉小刚扔在地上，缓缓走到了柳二龙面前，在他那张红唇上亲了一下。玉小刚目眦欲裂，畜生，我杀了你！我转头看向玉小刚，对柳二龙说道：“去让他断子绝孙。”是主人。柳二龙走到玉小刚面前，在玉小刚绝望又不可置信的目光中，一脚踩下，鲜血汩汩而出。玉小刚发出凄厉的惨叫，弗兰德差点气吐血，毅然向我发动了攻击。10道锋利的气刃破空而来，此时我魂力只有平时的一半，魂技吞噬和邪神守护已经到了极限，无法再使用。面对弗兰德全力一击，只能用没有使用次数限制的魂技按摩突刺正面硬刚，毫无悬念，我被当场秒杀，终于死了。弗兰德松了口气，可不等他高兴，却见被轰杀的我身上涌现出一层金光，随后又缓缓站了起来。别说，还真挺疼的。我拍了拍身上的灰尘，语气淡然地说道，脸上还带着一丝遗憾。第2次复活居然没有得到复活奖励，而且体内的魂力再次降低了一半。不过魂力等级再次提升了1级，达到了40级，只要将魂力恢复就可以猎取魂环，成为魂宗，还能复活，而且魂力等级还提升了。弗兰德大为震惊，正要再次发动攻击，却见暴怒的柳二龙已经挡在了他的面前，并发动了攻击。面对柳二龙狂暴的攻击，弗兰德只能靠着速度不断躲避，不是畏惧，而是不想打。同时他的心里又有些愧疚，早知道就该阻止柳二龙的。如今小刚虽然救下，可成为了废人，柳二龙也成了楚风的邪魂，其实力似乎比变成邪魂之前还要强大几分。想要在柳二龙的保护下再次斩杀楚风，根本不可能。最关键的是，他有点怕杀死楚风了，连死2次都复活，魂力等级还连升2级，要是杀个50、60次，这家伙不会直接晋级为封号斗罗吧？活了这么多年，从来没见过如此诡异的魂师。弗兰德心里已经开始骂娘了。第7魂技火龙真身，一声暴喝，柳二龙化身火龙，一记龙尾横扫而去。弗兰德急忙也施展武魂真身，急速躲避飞向高空。见他被柳二龙缠住，我冷笑着向奥斯卡和宁荣荣走了过去。戴沐白、马红俊和朱竹清还在营救唐三，玉小刚成了废人，躺在地上面目呆滞，剩下奥斯卡和宁荣荣这2个辅助魂师。奥斯卡制作了香肠给玉小刚，帮助他恢复伤势。即便我体内的魂力已经不足巅峰时期的1/4，但要对付2个辅助魂师还是问题不大。我的目标是最强辅助宁荣荣，荣荣小心！奥斯卡挡在了宁荣荣的面前。九宝转出有琉璃，九宝有名，4约房。宁荣荣的声音响起，九转琉璃塔在他手心转动，一道光芒激射而出，笼罩奥斯卡，按摩突刺。我再一次施展出第2魂技，魂力虚弱的状态下，没能突破宁荣荣加持的防御，但那巨大的力道还是将奥斯卡撞飞出去。宁荣荣下意识的侧身躲开，等他转过头，却见我一脸邪笑的站在自己面前，顿时吓了一跳，结结巴巴的说道：“楚风，我爸可是7宝琉璃宗宗主，你要是欺负我爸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妈是武魂殿殿主都没用。”我冷笑一声，若非你这9宝琉璃塔，我和那些家伙的战斗谁胜谁负还不一定呢。见威胁无效，宁荣荣想要给自己施加敏捷增幅，好逃离这里，可咒语还没有喊完，便被我掐住了脖子。混蛋，放开荣荣！奥斯卡一直暗恋宁荣荣，见状发出一声急切的怒吼，我没有理会他，将宁荣荣拉到身前，探头嗅了一下，淡淡的幽香扑鼻而来。混蛋！奥斯卡歇斯底里的怒吼，疯狂的向我冲了过来，我一脚将他踢飞，淡淡的说道：“别急着来送死，我还不想杀你，等我把宁荣荣转化成邪魂，再让他慢慢陪你玩。你这恶魔，7宝琉璃宗不会放过你的！”奥斯卡怒吼连连，7宝琉璃宗，我还怕他们来的人不够多不够强呢。我淡然一笑，虽然每一次复活魂力都会掉一半，但魂力等级却可以直接提升1级，这可比自己修炼快多了。我巴不得有人能杀自己180次，直接封神。邪魂转换，我转头看向宁荣荣，开始施展自己的天赋魂技，一股制邪之力从我的额头没入宁荣荣的额头，很快宁荣荣身上的衣服就被黑色的制邪之气包裹。奥斯卡发出绝望的怒吼，再次冲了过来。九宝转出有琉璃，九宝有名，1约力，2约速。就在他即将冲到我面前时，宁荣荣已经完成了邪魂转换，并对自己施加了力量和速度增幅。随后他转身对着奥斯卡的脸一拳，将猝不及防的奥斯卡打倒在地。荣荣，我是奥斯卡呀，你快醒过来，不要受他控制。奥斯卡悲痛欲绝，可迎接他的却是宁荣荣无情的拳打脚踢。2个都是辅助型魂师，宁荣荣加
加持了速度和力量，加上奥斯卡不愿还手，暴虐他毫无问题。我看着这一幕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史莱克4枚只剩下朱竹清了。朱竹清自身实力不错，又有戴沐白、马红俊相助，魂力虚弱的我目前暂时没办法制服他。算了，今天就先到这儿吧。等魂力恢复，猎取了第4魂环后，再去史莱克学院抢走朱竹清。我要让史莱克学院的美女全都变成自己的邪魂，让史莱克学院的男人全都在自己爱人的折磨下生不如死。走吧！我一声令下，柳二龙、小舞和宁荣荣迅速回到我身边，簇拥着我缓缓向落日森林深处走去。院长就这么让他们走了？戴沐白紧握着拳头，一脸愤怒。那不然呢？弗兰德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，追上去把柳二龙、小舞和宁荣荣杀了，还是把楚风杀了？戴沐白神色一滞，说不出话来。柳二龙实力强劲，想杀也杀不了。小舞那是小三心爱之人，杀了他，小三还不跟自己拼命？宁荣荣是奥斯卡心爱之人，更是七宝琉璃宗的掌上明珠，杀了他，史莱克学院估计就没了。至于楚风更是诡异，杀了2次都复活了，魂力等级还连升2级，就算我站在面前不反抗，他们也不敢再杀我。朱竹清看着簇拥着楚风的柳二龙三女，美眸阴沉。弗兰德回头看了看躺在地上一动不动的玉小刚，以及面目呆滞的奥斯卡和双眼空洞的唐三，叹息一声说道：“先回学院吧，等他们恢复了再说。”戴沐白等人相视叹息一声，如今也只有这样了。这一次落日森林之行，原本是为了给众人猎取魂环的，没想到会出现如此大的变故，对小三大师和奥斯卡带来如此沉重的打击，也不知道他们能不能从阴影中走出来。7天后，在星斗大森林中，主人，落日森林这么大，定然也有适合主人的魂兽，为什么要来星斗大森林？柳二龙疑惑地问道。宁荣荣和小舞也疑惑地看向我，我摇摇头说道：“寻常的魂兽我还看不上，我要去试试能不能弄来一个10万年魂环。”10万年魂环，三女齐声惊呼。柳二龙更是急声劝阻：“主人，10万年魂兽，凭我们的实力根本打不赢，就算侥幸赢了，主人也无法吸收啊。虽然主人拥有制邪之体，肉身强度比同等级魂师强大很多，但以40级的魂力去吸收10万年魂环，必定会爆体而亡。是啊，主人，我觉得还是稳妥一点比较好，找一个1万年魂兽吧。”宁荣荣和小舞也相继开口劝道。我语气淡然地说道：“猎杀魂兽吸收魂环，自然不可能越级吸收10万年级别的魂环，但若是魂兽自愿献祭呢？”三女再次呆住，这种办法只存在于传说中，根本就没听说哪个魂师享受过这种待遇。邪魂转换后，他们的灵智不受影响，但会失去之前除基本信息以外的所有的记忆，家人、爱人、朋友等等全都会忘记，只保留大陆的基本常识以及自己的魂技之类的记忆。这可不是简单的失忆，而是直接被抹除。除非我死了，否则即便他们成神了，也不可能恢复这部分记忆。而我又拥有复活系统，可以无限复活，所以他们永生永世都不可能恢复那部分记忆了。我转头看向小舞，意味深长地说道：“我能不能得到10万年魂兽的献祭，就要看你的表现了。”小舞愣了一下，精致的脸庞上充满了疑惑，但很快便兴奋地连连点头：“主人放心，小舞一定会帮主人的。不过我该怎么做？”我将自己的计划详细地给三女说了一遍。许久后，星斗大森林中响起了小舞惊恐的叫声：“二明救我！”核心区域，湖心旁正在睡觉的泰坦巨猿猛地坐了起来，看向了声音传来的方向。小吴姐有危险。泰坦巨猿看了看平静的湖水，没有打扰大哥，径直向声音传来的方向冲了出去。在这星斗大森林，除了大哥，没有魂兽是他的对手，即便是人类的封号斗罗级别的魂师也奈何不了他。很快，泰坦巨猿便看见了日思夜想的小吴姐，只不过处境不太好。2个人类女魂师将小吴姐控制住，还有1个人类男魂师用他那肮脏的手在小吴姐脸上抚摸，脸上还带着邪恶的笑容。人类，你们找死！泰坦巨猿暴怒，一个纵跃向众人所在地落下。我手一挥，刘二龙带着宁荣荣和小舞后退到100米以外。泰坦巨猿想要冲上去，却被我拦住了去路。你再上前一步，我就杀了他。泰坦巨猿闻言连忙停了下来，低头怒视着我。人类，放了小吴姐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我淡然一笑说道，放了他也不是不可以，不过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笑眯眯地说道，杀死我，或者主动献祭，成为我的第4魂环和魂骨。杀死你，他们就会放了小吴姐。泰坦巨猿直接忽视了第2选择，一双巨眼充满了杀气。这个选择太符合他现在的心情了。作为10万年魂兽，要杀死一个40级的人类魂师太容易了。随后泰坦巨猿怒吼一声，一掌向我拍了过去。一个小小的40级人类魂师，一巴掌就能拍成肉泥。我虽然是来求死的，但也不能什么也不做。这几天我已经将复活系统研究了一下，自杀和故意放水不抵抗，死后是不能复活的，所以我必须全力以赴。正想要躲避，却发现身体一沉，好似有万斤巨石压在身上一般无法动弹。重力领域，我大喝一声，第3魂技邪神守护，一层灰蒙蒙的护罩笼罩我周身3尺开外。泰坦巨猿的巨掌落下，雄厚的魂力波动荡漾开来，邪神守护护罩摇摇欲坠，顷刻间裂痕遍布。下一刻护罩轰然碎裂，巨掌无情落下，我当场被秒杀。泰坦巨猿收回巨掌，看着变成一堆肉泥的我，顿时心情大好，冷哼一声便向小舞看去。宿主被杀，第3次复活，魂力等级+1，目前魂力41级，肉泥中金光闪烁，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重新聚为人形。这不可能！泰坦巨猿不可置信，从来没听说过还有人类魂师可以死而复生，修为还能提升的。我淡然一笑说道，没有什么不可能，我早已将复活点设置在了当前所在的位置，每次死后都会在这里复活。第1魂技吞噬，我大喝一声，身前凝聚出一个类似于黑洞的吞噬口，恐怖的吞噬力弥漫开来。按摩邪神虎，泰坦巨猿看着我的武魂冷哼一声，我就不信你能一直复活。他怒吼一声，双手合在一起重重的砸了下来，这一击直接砸碎了黑洞。
动。泰坦巨猿看着面前的肉泥，再次笑出了声，金光闪烁，我再次复活，宿主第4次复活，魂力等级+1，目前魂力42级。听着系统提示音传来，我仰天大笑，大猴子，你这力度不够啊，再来啊，气煞我也！泰坦巨猿暴怒，泰坦苍穹炮随着那硕大的拳头挥动，一道恐怖的光柱向我冲击而去，大地剧烈震动，我所在的地面更是被轰出一个深不见底的巨洞，我更是连渣都不剩。宿主第5次复活，魂力等级+1，目前魂力43级，怎么可能？泰坦巨猿呆住了，都轰的渣都不剩了，竟然还能复活，而且修为又提升了。大猴子，你的时间不多了。我仰头语气淡然地说道。时间不多什么意思？泰坦巨猿抬头看向远处，发现小五的气息已经变得极其微弱，恐怕坚持不了多久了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他低头看向我，压抑着心中狂暴的杀意。我则毫不避讳地说道，我要你的魂骨魂环。想提前看邪恶之子的宝子们，可点击左下角下载起点读书，搜索邪恶之子提前观看。